在决选 KTV 中，我们永远给你最炫的。这个单元我们每周都会介绍在 KTV 唱歌的绝招，所以 KTV 界的天王天后请千万不要错过这个单元哦。今天决选 KTV 所要介绍的跟以前完全不一样，是要教大家如何在 KTV 中交朋友。我们都知道啊，在 KTV 打工的人很多都是长得青春活泼又美丽，让很多旷男怨女心扑通扑通的跳。所以我们制作了本集决选 KTV， 提供如何接近 KTV 打工美少男女的方法，还做成了 Top 5啊，真是炫毙了，保证是最嗨的参考，非常新人类的流行。现在好像不应该是戴手表的时间吧？应该是决选小冰点的时间才对啊。反正呢，就是 Top 5啦。那我们来看看如何接近 KTV 打工美少男美少女的方法的前5名吧。第5名是什么呢？装疯卖傻法。什么装疯卖傻法呢？我们在一进 KTV 后就要想尽办法去接近你心仪的服务生。那么不用问，以下提供几个问题做参考。是什么问题呢？比如说你们可以说，请问厕所该怎么走啊？请问逃生面罩怎么用呢？请问你们麦克风是什么牌子的？请问这个包厢是几瓶的？请问你们怎么没有范晓萱的眼泪及你的甜蜜伴唱带等等？这样子的装疯卖傻法，制造与他讲话的机会，是个很不错的点子哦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看第4名，鱼目混珠法。怎么鱼目怎么个混珠呢？就是你要切个歌时呢，一定要非常非常的专业，一定要不小心的将切歌名按错了，按成了服务铃。这种事情其实不要笑，你我都会常常做，对不对？这样你心仪的他就会不断的敲门问说，对不起，请问需要什么服务吗？对不起，请问有什么服务吗？请问又要什么服务吗？或者是对不起，请问又要什么再次的需要服务吗？那这样子你每一次都要第一个上前就跟他道歉说，我按错了，对不起。我又按错了，对不起。哎呀，我又再次按错了，对不起。这样又可以制造机会与他讲话，不错吧？好，我们刚刚看了第5名、第4名，差不多都是有一点好像要制造与他讲话的机会。那我们呢？对，很好。第3名、第2名，我们制作人上哥认为，广播应该是主持人与听众之间的互动，不应该只是主持人说给听众听，这是不对的。所以第3名跟第2名，我们就留给听众一点想象空间去思考，所以一定要跳过，直接看第1名。好，第1名就是第1名就是情歌对唱法。这一招呢，就是要你心仪的服务生进入包厢之后，你就要开始对他唱情歌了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你唱情歌要有感情，特别要用含情脉脉的眼神看着对方，并且要用 A 口很强很强的麦克风对他念一段口白。比如说，你好，你要给我一点音效啊，这样怎么像 A 口很强的感觉呢？来，好，OK， 好，你好。当我第一次看到你，就会忍不住内心的喜悦，心头如小鹿砰砰的乱跳，脸上泛起一股红晕，在心灵深处激起一股不大不小的涟漪。所以我要为你献上一首 Rain Falling My Heart。如此保证。好，这里可以不要 echo， 实在非常，我已经快受不了了。如此保证啊，它一定会融化在你的温柔之下的。记住了吗？以上就是本周的决选 KTV 所介绍的如何接近 KTV 打工美少男美少女的方法 Top 5。另外，你有什么 KTV 的绝招，请写下来寄给我们。我们的地址是台北市杭州南路1段15-1号10楼，台北之音的台北青年守则节目中一经录用。我们除了会念出你的作品外，还会送你决选小冰点孔雀卷心饼1个月份。